第四十六、四十七代达摩祖师，西天二十八代，东土初代，初祖姓沙利慧达摩，是圆觉禅师，乃胡城古佛化身，降生于南印度，香贤国王之太子，自幼佛性不昧，从般若多罗尊者修行，继承西天二十八代祖位，于西元五百二十七年，奉佛命折卢过江而入中国，江道迈赴海中国，是为老水海潮，尊为东土初祖，传真法，直指人心，不用文字，初度梁武帝无缘，赐指神光大悟，后隐于河南中岳山、嵩山、少林寺，念毕九载，公元果满，脱化归西，遂将道统赴神光执掌，欲留末后收元正语曰：吾本来东资土说传法度迷津情，一花开五叶，结果自然成。